客，手机没充饱就拔。喂，呵呵呵，呵呵呵，虾米？你敢在？手机没充饱就拔掉电源，会缩短电池寿命呢。靠背啊，不是安内哦。现在手机是用锂离子电池，是以电池充电循环周期来做计算，不是充电次数。啊，充电循环是电池循环周期，电量从0%到100%充了100%是一次循环周期。如果从20%充到70%，充了50%是0.5次周期。嗯。从50%充到80%，充了30%是0.3次。哦。再从70%充到90%，充了20%是0.2次周期。充了这么多次，也只算一次循环周期哦。锂离子电池正常使用约可充300到500次周期，之后电池容量会越来越低。所以说没充好，充满可以拔掉电源吗？可以。想充就充。是的，很可以。等到完全没电，自动关机反而伤害电池哦。我知呀，无代志就充电，充电就无代志。看来分享电力粉丝团较有路用。